我没有监听耳机，好，那这一次让你体验全部的。好，我们准备哦，好，基本上就我就会开始，我会先照long down走，哦。开始喽。好。好，我会先帮你静音，我这边可以按，我这边可以按静音，所以你现在就没有声音。然后我这边静音。哦，好。欢迎各位来到3A。等一下，好，这个再剪。欢迎各位来到3A，就这样，我是主持人 Ben。在这个每天充满惊奇的工地上，从早上第一声3A 第二，到最后一天收工啦，每个角落都有说不完的故事。这里不是只有电钻轰隆轰隆声，还有很多的笑声跟人情味。这个节目呢，基本上就是在探讨工班所有的一些细节，包含故事。那不管你是拿着扳手电动起子的水电师傅，或拿着锯子的一个木工师傅，我们都有办法跟你有很好的连接。那我们每一周呢，都邀请不同的工程界的英雄来分享他的故事。那我希望大家呢，都能够支持一下这个故事，因为它可以让你体会人生更多的不同。那我们也会讲一些在工地上或者在装修你家的一些秘辛。那准备好了吗？戴好安全帽，让我们来探索工地的世界。那记得订阅我们节目哦。好，我们就开始今天3A，就这样。好，我的头好了，要开始了。所以我是，要准备了。好，所以那个我会剪，反正我都会剪。好，好，然后准备开始了。就是反正开始了。卡的你会剪。我会剪，我一定会剪，因为我也一定会卡。好，我也一定会卡。好，好了，准备开始喽。好。欢迎各位来到3A，就这样。今天是我们的第1集，靠，第1集一定要有一个特别的来宾啊！我千找万找的，不知道找到谁。就有一天在一个会议的场合，看到一个很搞笑、蛮喜欢的一个小朋友，对我来讲他是小朋友。然后我就跟他讲，来录一下 podcast， 看一下会怎么样。我也不晓得会怎么样。好，那我先介绍他，他是一个很厉害的木工师傅，然后呢，他在 Trade 上面的流量蛮高的哦，等一下也会跟他分享一下，在 Trade 上面他怎么去发文，如果想学的可以来听听看。那我们会从他的经历开始讲起。好，那我们欢迎契瑶股份有限公司的卓玉成医生。Hello， 大家好，我是卓玉成医生。医生，哇，第1集呢，有什么感觉？看他紧张啊。紧张哦，没什么好紧张的啦。毕竟是第1集。第1集，第1次总是痛一点，可是习惯了就好，搞不好你以后变固定主持人。但是
我觉得 Ben 哥刚开头就是塞搞炸跟塞下班，中间少了一个什么？加班喽。哦，对，加分对公班来讲很重要。就我们也是因为做资讯系统开始之后，才发现其实公班对于资讯系统的第一个需求就是订便当系统最重要。所以每一天要吃什么，基本上对他们来讲都相对性要该甜的都一定要甜，然后该吃的要吃。可是等一下可以请医生这边讲一下他吃过在工地里头最好吃跟最不好吃的是什么。好，那一开始我们要先想一下，就是说，如果以医生的角度来讲，医生你为什么会进入木工这个产业啊？你先介绍一下你自己。好，我先介绍一下自己，我是读中科大企业管理系毕业的，然后其实等一下，读气管，看你去做木工，看有时候慢慢被你妈知道，你就说，我这里去学气管，你给我做木工，就是走投无路走投无路。那时候要毕业的时候，我们开始在想说，是企业管理嘛，那顾名思义，毕业要管公司。那我们想说，是怎样公司怎样公所会发给我们管吗？我要去哪里找一间公司管？也对。但后来会学木工，其实是我先介绍一下啊，我以前是住在那个海线龙井。哦，龙井 ，OK。对啊，那个冬天啊，其实也不管冬天啊，就一年四季那个风都爆看大的。然后我家是住那种铁皮屋，所以只要有风啊，那个铁皮就超大声。然后下雨的时候，就锵锵锵这样子。对，那个声音就跟打到一样。然后最惨的是，我记得有一年那个88风灾，那一年我家的铁皮被吹走，然后那个屋顶的那个水还一直在漏。OK。我就在想说，看不行吧，总不能就是一直住在这种漏水漏风的房子里。所以从那时候你就决定要做工班嘛？我那时候原本想说，我可以赚大钱，然后装潢房子，换房子比较快啦。对，我没有想过要做工班。OK。但是后来就是我叔叔在做，对吧？我就跟他学了一阵子，然后后来就到了海线的一间蛮大间的公司，就木工公司，很传统。有木工公司，对吧？除了以前你就毕业之后就开始做木工，还是先去做别的行业再回来做木工？我先做别的行业。做什么？企业管理总是就是可能 maybe 一间公司 CEO 啊，或是什么的，是不是？饮料店。饮料店 CEO 那也不错啊。企业管理有流程的观念，不错。之前都在那个东海那边，就摇饮料，对啊，跑外送之类的。OK， 所以从那个，然后再转到就直接做木工吗？还是中间还历经过其他的？其实我的工作经历还蛮杂的，就是饮料店啊、餐饮啊，然后中间还一度跑去做那个机械的车床，但是那个我去半天我就走了。可以做半天就走了。我就觉得那个我待不住，他要我整天，然后坐在那边，然后就是在那边搓，然后把那个须把它搓掉，就我要这样搓一辈子吗？我那时候才大概18岁吧，我就想说，我要做这件事吗？不能弄。好，所以你就回到那一间很大间的木工公司，开始做学徒。对 ，OK， 没错。那到目前现阶段几年了？学木工到现在应该可能12年、13年了。12年、13年，蛮久的呢。对啊。那代表所有东西都该做的都会做。但业主出包的时候还是会来找我算账。业主出包 ，OK， 好。那你碰过最夸张的业主，可不可以讲讲业主？因为业主这件事情我相信应该说每一个人都是有可能装潢自己家，然后呢，通常业主的心态就是要马儿好，要马儿不吃草，花最少的钱，要得到最漂亮的装潢。你最好把我家装潢跟地堡一样。好，那前提还是不可能嘛？那不可能情况下，就要求工班师傅说我要什么样的造型，我要怎么样？那你有碰过要求最夸张的事情是什么？或者是你自己觉得最难搞的业主长怎么样？你不用形容他长怎么样，你就说描述你觉得他最难搞是什么？这样。
最难搞的业主哦，我可以偷看一下我的小抄。可以，你抽看没关系，你偷看没关系。我相信，因为医生有一本子，那就是神秘的记事本，里面都记载了所有的业主的一些有的没有的所以如果假如你在他那本子出掉，就有点类似像死亡笔记本一样，你可能会有事情。OK， 好。其实翻了一下，好像是也还好我没有遇到什么。真的哦。就是工作的氛围其实都蛮欢乐的啦。哦，那你最喜欢做木工的什么？比如说有柜子、天花板，我们要最近有平定天花板系统柜，然后厨房，然后木地板，这些你觉得哪一个对你来讲最喜欢？然后哪一个对你来讲，干有过机车啊，就不想做这个，你又叫我做。最喜欢做跟最不想做，对，就最喜欢的应该还是做柜子。做柜子，因为我不用站那个梯子。不是，你知道为什么不喜欢站梯子？所以问一个问题，你有从梯子摔下来过几次？2只手数不出来。哦，2只手数不出来。不是因为就是走不好摔下，是因为梯子被我踩断。踩断，靠腰。不是，我想问一下。我们常常有些时候在家里面看到那种木工在装修的时候，都会用梯子走路。请问一下，这个要怎么练？这个我最近在带一个学徒，然后他刚来就是1-2个礼拜，然后他就站在梯子然后就是怎么扭屁股怎么动，就是梯子走不动。然后我就在想说，他有什么诀窍？这你要脚要夹很紧夹很紧。对。这有一点点超过我们那个 podcast 的服务范围，就是脚要夹很紧，然后继续。它其实是有一点脚偏内八的，就是你要内八，然后去夹住你的那个梯子的脚，然后才有办法才有办法这样走。对，会很像企鹅啦。哦，了解。对啊。OK， 好。那所以你最喜欢做柜子，最不喜欢就是爬到梯子上面，因为梯子会被你踩断。我先讲因为可能很多听众都不知道，医生有一点点分量，可是没有到非常有分量我先跟大家讲一下。不过说实话，就是它长得非常的讨人喜欢可是它很像就我们在办公室里面呢，有一些年轻的妹妹或者一些助理都会叫她小熊维尼，她真的跟小熊维尼有点像。所以呢，我们常常有在讲一件事情是，医生有可能不太能去大陆。可能会被抓走，是不是？对，有可能被抓走，所以你就小心一点，最好不要接到有大陆的那个工地的这个的案子，不然的话你可能会被抓走。好，然后呢，我觉得接下来你刚刚有讲了，你最喜欢做柜子，最不喜欢就是爬到梯子上。那你碰过业主，你最喜欢的业主是怎么样？就买饮料给你喝，还是会有什么样？最喜欢的业主对，就例如说，当然不可能多给你钱啦，我觉得这件事情不用想。对，其实最喜欢的业主印象很深，我们对的对象其实大部分都是设计师，可以说我们的业主就是设计师。然后我记得有一个设计师，我们都叫他干妈。干妈。对。他对我们的照顾几乎是无微不至。到工地了吗？要不要吃饭？我帮你们准备饭好不好？然后这样会不会太赶太累？为什么这样？因为现在是一个缺工的年代，如果你没有对好这些工班，你的案子可能就不会有人承接。所以他对你来讲，他对你好也是应该的。可是他有买过让你觉得最夸张，他买什么东西去给你吃吗？还是还好，反正就是饮料啊、点心啊。有，我记得有一次我们去那个新竹，对，在那个街应该叫世界街吧，市政府后面不知道。然后那个我们干妈，她就买了一盒不是超精致的便当，像日式的餐盒，然后有在12宫格，然后再一个饭，然后主菜这样。然后我就想说，哇塞，这午餐吃这什么？是我们要买单吗？前提是吃得饱嘛。吃不饱。吃不饱。好，所以你在工地里面，你最喜欢吃什么？跟最不喜欢吃什么？
最喜欢这件事，我其实有巡回过全台中的炸鸡腿便当。哇，这个要讲讲，所以医生现在来讲，他最喜欢哪一家台中炸鸡腿便当，请公布名单。应该不会排队，因为我们还没那么多的影响力，所以来。他那间鸡腿便当他也不卖鸡腿便当，他是卖自助餐的。哦，他卖自助餐。然后他在那个向新南路。向新南路 ，OK。他叫什么？他叫什么名字啊？我忽然有点失忆。OK。我要查一下。好，给你查。所以你吃过那一家自助餐，它的鸡腿是大只还是炸的好吃，还是你觉得就是 CP 值很高？它大只炸的好吃，然后找到它叫那个上豪自助餐，来大家记得上豪，它就是笔记做起来。大鸡个烧，加落个老酱。我靠，这个真的很有颜色跟想象画面。尤其在现在冬天很冷，是不是？咬下去的时候，那个汁，整个人热起来。可是我们现在接触过很多工地啊，那等到有工地在吃便当的时候，只要一阵风沙或是一阵木屑，你大概就是吃木屑便当了。你们有过这样的经验吗？有。有。只要那个风啊，我们就会观察那个风到底什么时候吹来。它吹来会有一阵粉尘嘛，然后大家就会很有默契的一起把那个合起来。所以吃过真的吃过粉尘或者是过木屑吗？还是常常每天都会？是没有这么长，因为我们现在工地其实都蛮干净的。除非它就是直接掉下去地上。对啊，他之前曾经有一块那个排骨就掉在地上，然后捡起来，哇操，超多胡椒粉的嘞！真的，我相信，因为我们接触医生的公司啊，其实他们公司有一个工作做得蛮好，因为我们从我们的资讯系统上面都可以看到，他们的保护工程做得蛮好的。不管是人家什么电梯间啊相关的这些，我觉得真的做到让设计师跑来跟我们讲说，你看我们这个工班的保护功能做得有多好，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对，我必须要给他一个奖励跟赞赏，然后给他拍拍手。好，那医生，我想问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你觉得，你在工地里头，你认为最有趣的一件事，或是最夸张一件事，或者是我听你讲过最恐怖的一件事，例如说你最夸张的工地是哪一个地方，或者是你最喜欢的工地，或是怎么样？有趣、夸张跟恐怖，其实这3项都有。好，我们先从3项慢慢来。有趣开始好。就是刚才有讲到为什么讨厌站梯子嘛。对。其实之前是因为我有一个工地，然后它是乡下的透天厝，然后我踩板子都要到室外。OK。但是那个主人有养宠物，所以很大只的狗。不是很大只的猪。很大只的猪。那只猪它还不绑哦，它就放着那只猪，然后在我们剧台旁边这样，然后跑来跑去。然后我在走梯子的时候，它又会在旁边，有时候撞到它就是一堵墙嘛，这个没办法，走到说，歹势啦，你会使把这只猪先牵走无？啊无，甲关起来嘛会使。我足惊，我等下中昼夹菜还是啥。OK， 所以有遇过猪。对啊，有趣，然后跟什么？荒谬，就是或者是说最恐怖。荒谬跟恐怖哦。或是说你觉得，这个真的是所有的木工或是那种工班，他不会去的地方，可是我去了。对，我觉得这件事情，蛮有，我坦白讲，就是有成就感，或者是有另外一个过程。有啊，就是有追到一个工作，然后他就是澄清医院地下3楼的那个停尸间。停尸间要做什么工作？那一次去就是他其实是在停车场，然后根本也不会发现他就是一个房间，就是他有一个走道。然后我们去就是要整修他左右2旁走道跟厕所的墙面。然后还有它就是它里面其实有一个 L 型的类似洗手台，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洗手啦，不知道。所以你去的时候里面有伙伴吗？
里面冰箱在运转，但不晓得有没有一些好朋友在里面。所以你也不晓得里面有没有好朋友，我不敢开，所以可能有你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靠，因为我们其实那个施工大概也施工了1个礼拜，然后也不晓得就是晚上有没有人就是。所以你回去的时候不会有梦，不会有人碰到说晚上到你梦里跟你讲说，你电钻声音小一点，好不好啊？他们只会嫌弃那个强力胶可以拨少一点吗？有点臭。OK，我那时候因为我们那个墙面啊还要贴那个美耐板。OK。其实，在贴美耐板的时候啊，墙面跟美耐板都要抹胶。哦。对对对。所以我想问一个问题，强力胶这件事情在现在工地里头用的多还是少？应该变少了吧？还是很多？还是蛮多的，但可是味道这样子吸，不会觉得有一点飘飘然的感觉吗？拔干挪挪啊。所以，看这句话我听不太懂，这是什么东西啊？这出自一个网络上有一个梗引，然后就是有一个人就是拿着那个强力胶，然后在吸，然后就一个机车骑士就呛他，卖个拔啦，唔好拔啦，拔干挪挪，麻死麻死。OK， 好，等一下再聊哦。医生对这一件这个哭手啊、搞笑这个部分，他很有经验，然后也很有一些想法。好，我们一个一个来。那再来就是说你在停尸间装潢过，那你觉得现阶段来讲，木工这个部分，你做到现在，你觉得有哪些东西可能是业主最常会问你的问题，或者是说你可以稍微跟现在的听众讲一下，就是如果我今天装我家的时候，以木工的角度，